哟，大家好，我是院长，这次要带大家去伯纳比的一个火车公园。首先呢，搭乘 SkyTrain 到 Waterfront 这站下车，接着沿着 Greenbrook Street 走到这个 Hastings Street 的路口，在路口呢就能看到 R5 的公车站牌。那我们就是要搭乘 R5 往 SFU 的方向。R5 公车呢会沿着 Hastings Street 往 SFU 的方向前进。接着在 Hastings 跟 Wellington 这站下车，下车后左转沿着 Wellington Avenue 就可以抵达 Burnaby Central Railway 咯。我在前往这个小火车公园的路上，那这边有一个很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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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公园，超大的。我们坐完火车再来好好来逛一下这个公园。好啦，我们到这个 Burnaby 的 Central Railway， 然后它就是一个火车的公园，火车主题馆，过个马路就会到了哈。来，我们等一下再来看一下可爱小火车。星星掉在哪边？掉在哪里？啊？咦？我们这个搭一趟车要4.5块，那他就可以绕这边，其实还蛮长的啊，绕好几圈，这样，对，从这边开始绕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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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绕。补补，要开车了，我们这个火车公园，对，主要的大家会在那个前面搭火车这样，然后旁边有一些地方哦，可以有些 tent 可以吃东西。然后这个是给人家办那个 birthday party 的地方，然后这边还有一些就是也是一个野餐的地方，对，给大家看一下。然后 birthday party 都要预约，就可以来这边去自己办 birthday party。好，我们来先吃点东西，然后再去，等一下再来坐小火车。我们有寿司，然后喝的。喝的是什么？果冻，果冻，果冻冻，饭团，水蜜桃饭团。这是今天哦，这个是水蜜桃口味。那、啊、今天有特价，特价是那个鳗鱼。还有饼干。还有饼干。好，我们来野餐，野餐时间，野餐时间。耶、yeah, ，我买一个票 ，Ride Token。好啦，我们要去搭火车了。耶、yeah, ，Ride Token， 搭火车。不不，拜拜。Go。来到了，出轨了吗？啊！哦，到森林里，我到现在到森林里面了。来，我们要去那个，看起来有点可怕。会吗？会很可怕，森林里面。耶，赞，好玩，好不好玩？耶，好玩。要过桥了。山洞，山洞。龙滩哦，要过一个滩哦了。头低下来，过滩哦。哇！那有红色那个。对，滩哦，哇，上面有铁桥的。哎，对对。小屋子。哦，白雪公主7个小矮人，有一个小矮人，一个跌倒了，睡着了。对，铁桥，铁桥，刚刚我们从下面穿过来的，铁桥，铁桥，呜。刚刚我们那个有一个 tunnel， 还记得吗？记得那里。那有一个 tunnel， 我们刚刚有经过这个 tunnel， 那个有没有？刚刚。哎，Popeye。
拜拜。那个阿伯，哎，小朋友，啊，这边这边这边，哇，这个叫做 Rainbow Creek Station。啊，这边又有很好进来了。啊，这边有在办那个 birthday party， 谁的 birthday party？ 小朋友的 birthday party。来，哎，我们这，还蛮好玩吧，还蛮好玩的。Wellington Hill， 我们到了 Wellington Hill 了。这个又要进去 Tunnel， Show Tunnel。他带我去每个地方的。对。哇，每一个地方都会绕一绕。到这了。Yeah, thank you. You say thank you. Hi, thank you. Bye bye. 看这个还有可爱的小模型，里面有卖一些金子。对。哇，你看这个，这个很精致哎，火车的。这里还厉害。哇，看火车的。哇，这个后面是高铁吧？你看这速度这么快，高铁。高铁 ，Sky Train。哎，在这里。哦，这个也开很快啊。哦，好多哦，这怎么长 ？Great, let's bring in all the power to you.哇，这好多小，好多好可爱的哦！叫 Lion King， 然后呢？对。还有 Go Under， 哦，他呢？啊。你看他那是啊 ，Patrol。哇 ，Fun Patrol。明天。嘿嘿嘿。那个布布布。嘿嘿，太好玩了。快速的，阿爸，今天干嘛的？来，这个会干嘛？回家再看好不好？哦，这是这个 Burnaby 的 Confederation Park， 是一个非常大的公园啊。这边还有在比赛足球的，对，然后那边好像是一个很大的 playground， 好像还有玩水的，等一下去过去看看。哦，这个 playground 相当的大，这个 water playground 跟这个一般的 playground。对，然后那边还有另外一个溜滑梯，然后这边有一个旋转的爬，很大，真的超大，小朋友玩应该超爽的，尤其是这个夏天哦，来这个 water park。超爽了，清凉又有劲，清凉又有劲，推荐给大家 Confederation Park， Confederation Park。